火山桥，湖水沟欠缺一条桥，会当拍开蒙雾、安淡水怪的交通桥。2009年8月初8，葫芦干仔倒出着风雨声惨现倒山，落落亲像大白鲨，熊熊吞食阮心肝。不如个南马社的溪水毋捌长，小娜的香火毋捌花。杜鸟飞来飞去毋捌歇，夜香的香味毋捌食。不如个海面茫茫，海底光烈啊风，天顶白云铁鸟酷酷撞。紧甲葫芦干仔的喙托起来，希望铺一下阮的手。你看浮仔彩绘山拿花，你听大曼唱出的夜曲。因想要转去灶骹底找麦，因想要转去小娜底跳舞。你看冬季沙发白荷满山野，你听别是不不定性的海声。阮只想要有家己的灶骹，阮只想要有家己建的舞伴。免遐免遐，千里眼有底影。免惊免惊，顺风耳有底听。是煞飞过火山桥，倒转来，爱甲小娜的砖头洗转来。